张秘书长由中国国民党台南市党部主任委员洪银熙和台南市长林锡山等人陪同，先到台南旧妓院慰问。除了给予两位女学生张丽芬和张尚芬多方的安慰以外，并且赠送每人礼品一份，慰问金500元，同时答应他们今后如有困难，将与继续协助解决。接着，张秘书长等一行到京城国民中学，和就读该校的七位中华巨人队小国手许金木等一一握手，并予鼓励，同时对小国手们的伙食和日常的棒球用具答应设法协助解决，使小国手们非常的感激，一再向张秘书长道谢，并且保证努力用功读书练球，以报效国家。